花莲县最南端的富里乡，观光资源以及产业丰富多元，但是如何推广行销，吸引外客前来旅游体验，乡代表杜金摩相当关注。今天的定期大会上，除了针对六十担山道路以及停车的问题提出改善，另外建议进一步推广石牌南后湖农塘景观，成为富里的新兴游憩据点。富里乡知名的六十担山金针花海，年年为地方带来可观的观光旅游商机。不过，乡代表杜金摩对于园区部分道路路况不佳以及停车的问题提出质询。那个最高点那个已经我建议好几次说往那个南边那里可以开辟一个道路这样贯通。我们在工作之前有几个有应该是有两件工程哦，是有针对路段的改善。这部分已经是也是可以通行的。此外，乡代表杜金摩也特别拍摄影片，把水保局协助地方整治南后湖农塘志宏灌溉景观，质询乡公所，期盼能够进一步大外宣，成为富里乡新兴的游憩据点。都做好，做得不错，乡公所要怎么准备哦？要把这个景点这样。除此之外，针对罗山垃圾掩埋场现况，以及公墓饱和，以及全乡桥梁交通安全与景观美化，特别质询乡长。有啦，我边啊嘛，还有所在人在找我。哦，有啊，证明代表有提啊。哦，我讲偌紧啊，你只要把所在提出来，对吧？我来负责提，对吧？这个是对吉川国民用的，跟你讲的那个啥，不然你头下啦，对吧？你人听到风声尔，虽讲你好歹你把摕来，只把做看卖咧。我今年你讲迄二十几家的话，我冇去看。乡代表杜金摩从地方交通环境、观光产业推广行销，乃至于垃圾场环保以及公墓纳古塔建制等议题，为民喉舌、理性问政，期盼乡公所能再努力推动执行。记者石玉兰富里采访报道。